四川有个土话叫做人生缘何不快乐，只因未读苏东坡。我是西南民族大学中国语言文学院曾明。目前社会上许多年轻人都在讲对卷躺平，但是呢，在宋朝的时候，我们四川老乡苏东坡就提出了一个很精彩很值得借鉴的一个观点，这个就是和死法相对的法活，就是活法。苏东坡的诗文集没有发现他自己提过有活法两个字，但是在他的《东坡志林》里面呢，他提出了一个法活。为什么说苏东坡是活法术全面践行者呢？苏东坡的这个活法，从文学上讲呢，我觉得他是打通了各种文学题材。原来诗有诗的规矩，词有词的要求，文有文的做法，画有画的标准，字有字的这个写法，但苏东坡完全打破，完全贯通。苏东坡的活法，我觉得不仅仅局限在他诗文理论的这个活法上，他把这个活法应该说应用到更广阔的人生层面。苏东坡在写给他家人的时候，他有个话大家都耳熟能详的，问汝平生功业，黄州、徽州、儋州。其实这三个州恰恰是他最倒霉的时候，但是他是说他在建功立业，问汝平生功业。这个境界是了不起的，就是他有一种我们四川人的自信，这也是中国人的自信。苏东坡的活法的底色呢，我觉得和我们中国文化是有密切关系的。我记得2000年的时候，法国曾经评选了12位世界影响力最大的文化名人，公元1000至公元2000年这个时间段的亚洲就只有苏东坡一个人入选。这个我想这个就是他作为中国文化的一个标志性的符号进入了世界的视野。苏东坡为什么能够成为中华文化的标志，我觉得就是在苏东坡的身上集中了我们中国人很多很多的优点特长。他是平凡的，就像生活在我们中间的你我他一样，但是他是伟大的。苏东坡的活法是文化软实力，但是其实这个软实力是很硬的。文化软实力老是软的话，这个是不行的。我们讲文化软实力要硬起来才能走向世界，而苏东坡的活法我觉得就是文化软实力中的硬货，这个应该加大宣传传播。我曾经说过，就是苏东坡的一生是活法说的集大成者。我觉得他最大最大的活法就是孔子讲过的从心所欲不逾矩。他这个活法本身实际上就是本意是讲诗歌创作要有规矩，又没规矩，树规矩又破规矩，实际上就是变，就是动，就是革新，就是革命，就是创造。他的一生祖籍走遍了大半个中国，你看他都没有留下一句怨言，走到了就创造到了，走到了就革新到了。他在生活中我觉得他是确实是实事求是的践行了自己的这个活法。